我们怎样可以到河对岸？让我们建一座桥吧。首先，我们组装挖掘机。准备。现在我们需要填补它。挖掘机，蹦，惊人！让我们修建好河岸吧。我们需要洗挖掘机。让我们一起组装电梯起重机。惊人！填电梯起重机，按下泵，欢呼！让我们把桥支起来。让我们除掉这台机器的锈吧。现在，让我们把这些变色的地方涂上新漆。我们做到了。我们需要组装车载式吊车。完成。填车载式吊车，按下泵。再接再厉，让我们放好桥架吧。我们需要洗
车载式吊车。我们一起组装迷你装载机。你真的很棒！首先，我们必须填补它。迷你装载泵，宝石。现在，让我们先为桥架上色吧。让我们修复锈迹吧。现在，让我们把这些变色的地方涂上新漆。你真的很棒！首先，我们组装盖货车。再接再厉。首先，我们必须填补它。盖货车泵，准备。让我们把桥建好，把栏杆放好。宝石，让我们一起组装侧面卡车。惊人！现在我们需要填补它。侧面卡车，按下泵。你真的很棒！
让我们在桥上开一条大路。桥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到达另一边很容易。